女人在工作时不小心将手按进了500摄氏度的油锅里，但奇怪的是她不仅没有感到任何疼痛，反而觉得异常舒服。看着手掌被烫出的水泡，她呆住了。而这还没完，外面明明已经是40几度的高温，女人居然身穿棉衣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。而女人之所以如此反常，是因为在前不久发生了一件怪事。女人名叫丽姐，几天前她去冷库里清查货源，却被粗心的经理锁在了里面。意识到大事不妙的丽姐过去转门。可他拉拽了很久，肛门依旧纹丝不动。他把全部希望放在了身旁的应急电话上，偏偏门卫跑去和经理聊天。零下几十度的严寒，丽姐只能蜷缩成一团。他用手里的打火机取暖，一团小小的火焰寄托着丽姐对生的执念。好在最后终于有人发现了不对。等丽姐再次醒来，她已经躺在了医院里。不过她外表虽然没有损伤，身体却似乎发生了潜移默化的改变。他努力给自己多套几件衣服，还在大夏天喝热咖啡，但骨子里传出来的冷却还是让他打了个寒颤。于是丈夫提议带他去吃拉面，老板端来一碗油温高达500摄氏度的油泼面，说只要5分钟吃完就能免单。别人都被烫得呲牙咧嘴，可丽姐却像是没有知觉一样，一勺接着一勺往嘴里送，最后直接端起碗把滚烫的汤汁一饮而尽。老板被他吓得当场去世，不得已丽姐来到医院检查，医生说她这是某种自我催眠的状态。医生推测丽姐是还没从冷酷的阴影中走出来，但时间一天天过去，丽姐的症状却越来越严重。她没法洗衣服做饭，即便把手伸进煮开的热水里，她竟然也毫无感觉。同事给她端来热茶，她只是喝了一口，杯子里居然就结出了冰块。回家后她捂着几层厚被，身旁还有三台小太阳持续工作，可即便这样她还是无法满足。家人开始慢慢嫌弃她是个累赘，因为现在她连抱一下儿子都做不到。一滴眼泪落在相册上，竟蔓延出了冰花。伤心欲绝的她不愿再给家人添麻烦，而就在她走上天台想要纵身跃下时，远处响起了消防警报。丽姐来到跟前，眼前的居民楼正熊熊燃烧，里面还有一个男孩被困。丽姐见状不顾众人阻拦，冲进了火海，就算是死她也要死得有意义。她找到了男孩，还用身体帮他挡住了灼热的火焰。小我多意。丽姐拼死救出了男孩，她这样的壮举，就连消防员都对她十分敬佩。听着周围人对她的喝彩，丽姐缓缓站起身，她的人生又有了新的目标。就这样，丽姐成为了一名消防战士，每次出勤，丈夫和儿子都会来给她加油打气。喂，誰か中にいるぞ。突然灯光闪烁。经理带着保安来到了冷库，角落里蜷缩作一团的丽姐早已死去多时，但她的嘴角却挂着一抹微笑。原来这一切都是她临死前的幻想，黄客一梦，最终她还是没能逃过命运的束缚。